嗨，大家好，欢迎光临岳云爱唱歌音乐教室，我是岳云老师。今仔日要介绍大家这首歌是石国人老师的作品，这是杨泽和乔友合唱的《牵手作伴》。这是一首快板的歌曲啊，这个轻快好听了哈。这是个降一调啊，你看一下，这不是小写，这是降记号了哈，降一调的歌曲哈，4拍子的哈，一、2、3、4，一、2、3、4，一行就无代志啊，不是这个大家滚笑了，跟大家开玩笑的。1、2、3、4，我们看一下哆在哪里？哆，哎，哆瑞咪咪嗦嗦嗦啦嗦2、3、4，瑞咪咪瑞哆2、3、4，老师有这么低吗？同学拍谁啦？当然没这么低了哈啊！不过因为这个男生比较高哈啊，女生呢后面女生是我还可以接受，然后我可以唱，但是我唱男生呢，唱到后面这个高音呢会像杀鸡一样啊，不好意思，所以呢碰到男生唱的时候我会低8度，好吧？啊，不好意思，请各位男同学包涵了啊。咪嗦嗦嗦啦嗦2、3、4，瑞咪咪瑞哆2、3、4。啦哆哆啦啦哆瑞哆啦嗦咪嗦2、3、4，1、2、3，咪嗦嗦嗦啦嗦2、3、4，瑞咪咪瑞哆2、3、4，啦哆哆啦啦哆瑞哆啦嗦咪嗦2、3、4，1、2、3，来歌词来。那有你爱我，我有装饰音，牵手作伴。人生的路我不惊，1、2、3、4，那有你爱我，牵手作伴。人生的路我不惊，我不惊。这个呢闭口是要闭口，但是不要闭得很紧，啊，这样子声音会压在喉咙，不好听。我轻轻它合起来就好，然后声音还可以从两边的嘴角偷偷跑出来啊，或者那个空气从这里跑出来，这样就对了哈。人生的路我不惊，1、2、3、4，咪咪咪瑞嗦咪，咪咪咪瑞嗦咪，瑞咪瑞哆啦2、3、4，咪咪咪瑞嗦咪3、4，瑞咪瑞哆啦2、3、4，缘分念相偎依然下，缘分念相偎依然下，嗦嗦啦嗦咪瑞哆咪瑞哆哆2、3、4，1、2，嗦嗦啦嗦咪瑞哆咪瑞哆哆2、3、4，1、2，望你的心无变卦，望你啊，望你这里有高了8度哦哈，望你哎，这里加一点点装饰音来，望你的心，望你的心，心要闭口，望你的心无变卦。1、2，嗦嗦啦哆，哆瑞哆，哆瑞哆啦啦，搁一摆来，嗦嗦啦哆，哆瑞哆，哆瑞哆啦啦，来唱歌词。心爱的，请你斟酌看，斟酌看重音啊，这个要重啊，加重一下，斟酌叫你要仔细看哦。心爱的，请你斟酌看，
嗦嗦啦哆哆哆瑞哆啦嗦咪嗦2 3 4，嗦嗦啦哆嗦嗦啦哆2，嗦嗦啦哆2，哆哆瑞哆2，哎，这个哆都是2拍哈，嗦嗦啦哆哆哆瑞哆。啦嗦咪嗦2 3 4 1 2，我的心全拢是心跟西要长啊，我的心全拢是你的影，搁一摆，我的心全拢是你的影。哎，换乔右了，来。咪瑞咪嗦啦嗦，咪瑞咪瑞哆2 3 1 2，咪瑞咪嗦啦嗦，咪瑞咪瑞哆2 3 1 2。同学有发现我这里有错吗？在哪里？在哪里啊？大家找不到，哎，不过我自己找得到。你看，心是闭口音，对不对？是不是要圈起来？对，哎，我是怎么圈的啊？怎么会圈在旁边呢？哎，我也不知道哈，哎，可能是哈，因为有时候这个打谱的时候有错呢哈，然后本来圈好的哈，一改的时候它就跑掉了哈，啊，来没关系啊，提醒一下大家，这个口啊个心连在一起就对了，心要闭口啊，这个心嘛是要闭口了哈，咪瑞咪。嗦啦嗦，咪瑞咪瑞哆，哎，我们唱歌词来。心爱的，请你听惜我。心爱的，请你听惜我。1 2瑞哆瑞。哆啦嗦咪嗦咪瑞2 3 4 1 2瑞哆瑞哆啦嗦咪嗦咪瑞。哎，我们唱歌词，阮的情爱拢交予你啦。阮的情爱拢交予你啦。1 2，哎，到这边呢，我们跨页，我们要换一页哈，所以我会把它缩小再打开来。来，我们先记一下这一句要合唱，然后惊啊，然后是咪瑞，好来，咪瑞，好来，再把它长大一点哈，咪瑞咪。嗦啦嗦，嗦瑞瑞咪瑞哆哆2 3 4，咪瑞咪2 3，嗦啦嗦2 3，嗦瑞瑞咪瑞哆哆。这个嗦呢是低啊，这个嗦是中音呢。那你唱这个嗦的时候，请脖子一定你不要往下低啊，反而下巴要稍微抬一点点。免得声音会压在喉咙哈啊，这里是咪瑞的哈，前面有咪瑞哈，咪瑞咪嗦啦嗦，嗦瑞瑞咪瑞哆哆的，不但不要低头，而且要稍微抬高，而且要轻啊，因为它第4拍嘛。惊人生路。有我最坎坷坎站坎坷啊，这是闭口音，来一起来坎，对坎再坎一下坎，哎，一定要记得闭口哈。惊人生路有我最坎坷，哎，这里来，哎，这是。啦哆哆啦啦哆瑞哆啦嗦咪嗦，哎，刚刚这一句是合唱了哈，啊，这个呢哈，对你的爱哦，永远藏心肝。啦哆哆啦啦哆瑞哆啦嗦咪嗦2 3 4 1 2 3，对你的爱永远藏心肝。1 2 3，对你爱永远藏心肝。哎，我们从唔惊这里来，
咪瑞咪瑞咪二三嗦啦嗦，行人生路有我最坎坷，对你的爱永远藏心肝。1、2、3，过来啊，换这个扬舌啦，啦啦啦，嗦啦哆2、3、4，嗦嗦嗦嗦嗦啦嗦咪，啦啦啦啦嗦啦哆，嗦嗦嗦啦嗦咪2、3。啦啦啦，嗦啦哆2、3、4，嗦嗦嗦啦嗦咪。这个一句是男生，一句是女生呢。爱情的运命，有你就有我。再一次，爱情的运命，有你就有我。这边呢，这合唱啊，嗦啦嗦，嗦啦嗦咪，嗦咪咪咪瑞，瑞咪瑞哆哆。我们这边嗦啦嗦，嗦啦嗦，嗦啦嗦，嗦啦嗦咪咪咪瑞，瑞咪瑞哆哆。再来一次，嗦啦嗦，嗦啦嗦咪咪咪瑞，瑞咪瑞哆哆。我是你心的安那达，安那达，我是你心的安那达。我们从这里爱情的文命，爱情的文命，有你就有我，我是你心的安那达。好，唱到这里呢，就结束了。对啊，不过这里开始呢，我们就有间奏，间奏之后呢，又从头哈，从上一页哈，那有你爱我，牵手作伴。人生的路我唔惊，1、2、3、4，缘分念小我，对不对？缘分迷，缘分念小我，对不起，再一次，缘分念小我，依然下。望你的心无变卦，1、2，心爱的，请你斟酌看，我的心全拢是你的影。心爱的，请你听惜我，阮的情爱拢交予你啦。唔惊咪瑞咪来，放大来。唔惊人生路有我最坎坷，对你的爱永远藏心肝。2、3、4， 1、2、3，停。爱情的运命，有你就嗦嗦嗦啦嗦啦。爱情的运命，有你就有我，我是你心的安那达。1、2、3、4，好，这里呢又从这里前面这里副歌这里来哈，心爱的，请你斟酌看，又一直唱到下面这一页一生的安那达，安尼这首歌就唱完了，好听真正真好听，轻快好听大家
这个教课结束啊，下课紧来去听一下 MV， 真的很好听，一定要学起来哦。好，我们下次再见，拜拜。